肝癌案例。常医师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是怎么样？跟大家讲一下。赶快呢？赶快。癌症末期，我的代志发生是安那吼，因为过去拢无咧注意咱家己的身体，差不多今年，正月十二是感觉人呐咧爬楼梯，就感觉咧心脏拢会喘。嗯，我想就感觉咧怪怪，进前恁爬山安怎爬无感觉，我就来吼，去予医生去检查一下，一个去尔，经过两三间啦，讲起拢走大同小异。头一间先过予李宝啦，倒一间咱也拢不爱白讲出来。头一间去的是，甲你讲啊啥对吼？我甲你看起吼，你转去也好啦，无转去也好啦，你的寿命上届长三天。好，强强咱怎对吼？外外人，我你去诶，互讲一下咧对吼，会爽心潮规拢乱去啊。第二间，我是讲无过来甲试嘛，我主要资料怎啊 copy 怎啊过去。第二间咧讲话着吼，到老者着后半，可能差不多吼、三个月有啦。但是我走进前，我毋知伊阁叫阮囝，找阮某两个阁偷偷去入去，啊医生讲。爱特别甲注意，伊讲可能应该未超过一个月。第三间去嘛讲，经过这两间来的时候，我看吼，我脚嘛差不多啦。我想经过安尼时，伊讲我尾后我怎啊着吼，无规矩怎啊着问一下安尼啦。到底吼、你甲讲吼，我生存的机会啦，有几成安尼就好啦。甲讲啥咧？一声的机会都无啦。爱讲，但是你即款伤口是一定爱处理啦。准备明仔载要甲你送去要教病嘛。我人都还袂，你要送去要教病，我袂。过来了，我药啊，啥物药啊嘛袂食。咁甲送去去病房，啥物？到目前，正月十二甲今嘛，我感觉我身体愈来煞愈勇。哈哈哈！系啊，有听到。我刚才一听啦，第一听啦，我过去有一撮的习惯，我怎改好改掉的？过去的薰酒全部装杯。过去我咧食啥呐？食重咸啦，鱼鱼肉啊，过去暂时着吼，先等咧变去，食一个较清淡的，但逐工靠运动，心情放开，我完全着吼，西药一粒都无食。到目前我感觉着吼，我的体力。愈来速愈好。另外，伫遮着防坑着吼，各位啦，若有得到吼，像我迄个是吼，毋免惊啦。确实实在毋好惊啦。有上次我拄啊头一遍安尼是着吼，正月十二迄天，拄啊去有迄个医生甲我宣判三天尔。我真正迄三天拄啊瘦偌济了，四公斤。三天，迄面规拢掉落去。尾下我想想着，就是过去较早阮老母五十岁迄阵啊。我来去得到迄款来着吼，迄一种我来算，伊也算主重噶。五十岁医生就给宣判，对无？可能也直接三个月。但阮老母的意志力足强的，阮老母尾也着吼，活到几岁了？八十四岁。所以我咧吼，这点的意志力，我就是跟着吼，阮老母来着。